又来了一只，就是这是什么不一样？乌冬，乌冬黑的，我现在也能看出来了。那个乌冬在喝水。两个坐井斑鸠和一个乌冬都在喝，都在喝，对，正好排队喝水。这种破案呢，是鸟类会愿意来，它可以下去。对对。刚才说像朱颈斑鸠的话，就是其实是一种食骨的鸟，但是乌冬它就是个食虫。对。那不管是食骨的食虫呢，它们其实在这个水边，如果看到一些能够吃的一些小动物，它们都是会去把它吃掉。但如果你这个边上硬质化的水泥的那种堤岸的话，就没有这样子一种觅食场，生物多样性就差。所以现代公园的这个设计的时候，它不管它出于什么原因，它可能会有一些硬质的破案，但是它会设置一些这样子的生态的，就是为了这个目的。